啊，坐在看电视前面啊，就一直哦，就打瞌睡的哦，这个就是酸性体质。就是说，为什么人会一直往酸性，随着年纪会这样推？但是中医哦，一直强调油炸、辣椒、花生、饼干，哦，这些甜的东西，这五样都是中医最忌讳的。我认为说这个东西对身体不好，都是最好吃的、啊。因为为什么？因为尤其是烧烤的，到了胃里面，人以胃气为本，每次为了消化这一块东西。哦，这一块哦，烧烤的东西要付出很大的代价。然后为什么很多人到隔天会嘴破、喉咙痛？为什么？因为把有所有的能量都耗来把这个胃里面的东西消化了，结果整个免疫系统下降。啊，本来在我们体内就有潜伏这些细菌，然后它就病发出来，然后就嘴破、舌头破，原因就是在这里。但是哦，我们也要提出一点，就是说很多癌症其实哦，半体质的关系的。不能全说这些东西。哦，比如说蒙古人，他一天到晚就是烧烤而已啊。王哥，你也喜欢蒙古人呢？他也没有蔬菜，是啊，他也没有蔬菜，就是酥油茶而已。但是他也没有说癌症几率特别高，没有。而且哦，我们现在还有一点，医学上有盲点，为什么？因为现在长寿的人哦，都是这些老人在长寿，我们还不知道说麦当劳世代的这些小孩子以后到底会怎样。unknown 没有人知道。哦，所以说现在常常说这个酱菜不好不能吃，但是这些长寿的人都是吃酱菜。有日本的老人们，对，为什么？因为他们的味蕾已经钝化了，没有这些比较咸的东西，他没有开胃，不得不吃这些东西。好，刚刚我们这克拉厨的这个烤箱已经叮了一声哦，那我们待会儿会请这个克拉厨来为我们继续介绍。我们听完这个专业的建议，要继续来看看有什么这个好吃的食材哦。那不过我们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人行道高高低低，难走。啊，你这摆搁创好对无？啊，搁一年两年啊，我欢喜，要创啊管，你若无来管，你咪上管。店家占据了骑楼，有话要说。骑楼是给行人走的，这是没有错。可是税金也是我们在缴纳的，甚至我们的税金缴到路中间去呀、啊，这样不对吗？9月22日周三晚间10点，公共电视13频道，独立特派员陆克平，谁来管？度假狂想曲，你也可以这样玩，享受垦丁冲浪的极速快感。演东北角攀岩的惊险刺激，吸收七兰的芬多精气息，释放东台湾的热情活力，探索蓝屿的神秘水世界，打开你的疯狂细胞，台湾心动线带你重新体验台湾的好山好水。有话好说。那么今天中秋节呢，有话好说也应应景啊、哦，跟大家来解释一下，到底中秋节大家喜欢吃烤肉，烤肉的习俗啦，还有烧烤怎么吃才健康。那么我们现场的这个克拉厨，那他要为我们来介绍一下地中海式的这个料理，对、比较地中意大利式的，对，比较地中海风味的哈、嗯。其实我站起来边做边讲好了。因为其实在地中海他们的烧烤也是蛮流行的，但是他们很讲究，是讲究原味、所以我今天所使用的任何食材都完全没有调味哦。好，那我现在示范一下，因为我刚旁边已经先摆两道这个蔬菜哈、那我只要先在盘底，好，我们盘子底下一样，我们就是淋一些橄榄油进来，就是怕它粘黏住哈。那这橄榄油你吃不到放心哈，就是说不会吃到这个地方的橄榄油哈。好，那我们上面一样就是用洋葱来垫底。好，一样用一些洋葱。洋葱是一个很好的垫底食物。对对对对对，你也不用担心它会去因为这个底层去烧焦、焦化到，所以它洋葱就是一个阻隔，好，可以阻隔起来。那一般我们现在都会吃一些菇类的东西很多哈、那我们菇类东西我们把它切好，就这样把它排上来，把它排起来就好了。那你这个菇类呢，如果你选择比较有健康的那种CS 标章的那一种的话，其实你不需要清洗就直接可以使用。那如果说你是不是有认证过的话，还是要清洗一下会比较好。对，那我们菇类东西，譬如说任何菇类的做法都可以。好，那我今天所示范这些东西你等同哦，所有蔬菜都可以这样做，还有海鲜也可以用这样的方式。
好，那我蔬菜全部都排列好，像我现在前面有三盘这个蔬菜，全部都排列好以后，只要加两样东西，一个就是橄榄油淋上去，这样就好了。再淋一次橄榄油。对，就是在表面，这蔬菜的表面淋一点橄榄油。好，蔬菜表面淋一点橄榄油。然后呢，第二个就是盐巴。那今天我选择这个盐巴是那个属于海盐，那我这是调味过的盐巴哈，就是有一些香料，要不然你就可以也可以放一些香料进来。好，我们就放一些盐巴，什么都不需要加哦。那如果你是在家里面用那一种炭火炉在烧烤的时候哈，你就可以，就是说你先不要调味，整个原味状况之下去烤，烤完了以后淋橄榄油跟盐这样就好。那就这样的方式，这样就够了，其他都不要再加了。好，那我们就放到烤箱里面去烘烤。像这个就是已经刚烘烤完的，这个这样就很香了哦，又可以吃到食物的原味。食物的原味又非常的香。如果说在意大利的话，他们当地的人会怎么样吃？就是说他们只要烘烤出来的食物，他还会再淋一点橄榄油上去，会让它像譬如说像这些都茄红素会比较多的，所以他们就会再淋一点点。对对对对对对，光这样子。我跟你讲，真的非常好吃。有很多不吃甜椒，因为刚刚在门口在烤的时候，不吃甜椒人都过来抢了，真的。因为这味道真的太迷人，真的味道非常棒。大家可能我们因为台湾的这个料理习惯比较没有这样子哦。那刚刚这个克拉厨他跟我们介绍的其实是比较地中海式、意大利式的这个烹食的这个做法。我要请问一下这个怡芳姐哦。就是说，其实我很爱吃烧烤的东西，就是烧烤的东西非常好吃嘛。但是到欧洲以后，我就发现，哎，这种这个烧烤的方式也很棒。那我想请问的就是说，大家在讲说我们中秋节烤肉啊，会有什么致癌，或是会有一些健康上的危险？那是因为烤的方式不同嘛？你看，就是意大利人他们这个地中海式的食物，大家都说是我记得我看过一个报告说，地中海式的食物是最健康的食物之一。那他们很多其实是用这样子很简单的料理方式。那究竟问题是出在哪里？是因为这个用炭火烤的方式不同，然后对，没错，就是炭火的关系，最主要。是因为我们的油脂，我们烤肉的时候那个网架我们有用炭火烤，它的油会滴到那个炭里面，那炭的时候会产生一些所谓的那芳香族的一些那个物质，那这物质再沾染到肉，那个才是真的是致癌的物质。所以是因为炭火的关系。那另外有一个是说，像高温油炸，他们认为是说像淀粉类高温油炸也会产生一些所谓致癌的物质，那是另外一类。譬如说像吃薯条啦，或者一些烘焙的东西，他们也会担心。不过那个东西还是有点稍微争议，但是炭火烤是问题是比较大，所以现在很多人开始所谓的无烟炭烤，就是因为尽量不要用所谓的火炭，就炭火去烤，减少它对我们人体的伤害，或是一个隔绝的方法，或者是说你稍微把距离拉高一点点，至少不要让那些碳的油烟，尤其有那个油脂的油烟再回到烤肉上面，才是比较大问题。那至于科塔楚刚才讲过的是说，为什么是说茄红素哈，像这个贝塔胡萝卜素，甚至这个叶黄素哈，三个颜色的这个对，像这些东西为什么就是要用橄榄油我们知道茄红素要吸收的一定要有比较多的油脂当中，它才能吸收更好，尤其像贝塔胡萝卜素，所以我们吃红萝卜一定要加油，那红萝卜的吸收会比较好。哇，这个都是小撇步，但是大家可能平常没有注意到。那么刚刚这个我们营养师也提醒了，就是说其实这个有比如说疾病上的考量或是致癌的危机，可能就是因为我们是用炭火的关系。那现在有很多改进的方式，我们也为大家再整理一下，就是说我们在进行这个高温烹调烧烤时候可能会产生的一些毒害哦。像这个食物的成分为什么啊，就是蛋白质类哦，它可能所导致的这个毒物就有异环胺等，然后这个导致大肠癌还有乳癌的原因。那么油脂类呢，就是刚刚这个怡芳姐她有提到多环芳香烃碳的化合物，那导致的这个健康危害是这个胃肿瘤还有肝肿大。那么淀粉类的呢，就是比西安，那么可能是在泌尿系统的癌症方面还有突变。那么糖类哦，就是先进糖化中产物等哦，这个是会导致老化的疾病哦。我们再来请教一下我们的医师啊，医师，那还有哪一些我们需要就是在中秋节进行烧烤的时候需要注意的事情？比如说有很多细节，我觉得其实烧烤其实是一个非常繁大的工程，像你的刷子啦，你的烤架，还有我今天我们有同事特别问到，就是说那个烤肉锡箔纸到底是要用亮面的还是雾面的，跟食材接触才是对的。我们医学没有教我亮面还是雾面这我可以讲一下就是其实那个自旅工会那边曾经有人就是问这一件事情，就到底是亮面还是雾面。其实
两面都一样了，只是说亮面包在外面的话会比较好看一点，其实两面都是一样的，对，亮不亮没关系嘛，对对对，是吗？就是不要放酸性的物质在上面，酸性物质在下面的话是跟铝都不行的，绝对不会酸。那我们的烤肉酱都有酸性，还有的用柠檬，柠檬更酸，有的很喜欢用柠檬汁啊，给它包起来哈，那就毁了哈。那另外的话就是说，因为空气污染也是一样嘛，就像说我们烧一些东西哈，有的人会吸进去啊，对，这个一氧化碳的这个毒害也很大。对 对, 對，那还有很多这个烤东西就像抽烟一样哈，反而说在旁边的人哈，二手烟比一手烟还要惨啊。那另外的话就是说，我想要回应一下我们钟医师的讲法，他说九月在补肺部，那我的感觉了哈，因为像我们西医的话，我们比较不迷信。那我父亲从来不迷信，这中医是迷信吗？哦，没有，我没有说迷信，我只是说我这个人哦，我不能说我做 TK 了。那后来我到马偕医院以后，我才知道说哈，这个节气还有关系哈。这个节气到中秋节的时候，就有很多人哈，就是容易中风了，因为天气会变化，从秋天开始，对，所以中秋节很多人就会中风，很多人他就会气喘发作哈。那后来我就慢慢感觉到说，端午节以后到中秋，这个天气比较稳定。过敏性鼻炎、气喘、胃出血那个都比较少，病人也少很多。但是到中秋节以后，天气好像不稳定。中秋节以后，医院的急诊就慢慢忙起来了，气喘的病人就多起来了，然后胃出血、中风。所以我想这个是一样的意思，一公高纬的爱吃一些东西来保护我们的肺部。那我们西医的话，这个我是真的不懂，但是我们是觉得九月大家很小心，就是要格外的谨慎，说啊你不要着凉啦，你不要说啊吃一些冰的东西，然后又咳嗽啊，然后又去空气不好的地方啦，甚至说有时候有一些狗毛猫毛吸进去又开始呼吸道的疾病。那当然就是说中秋节以后缓了，就是说大家快乐以后，大家要感觉家里如果老年人，我们刚才有说一些慢性疾病要特别疾病，那是不是跟你中秋节吃了太多胆固醇容易中风，还是吃了一些东西，那可能是比较没有关系的，那跟天气不稳定是有关系。那医生，那个中秋节的时候，就是如果中秋节然后会乐极生悲的病人大部分是哪一些？可能比较多我们中秋节隔天很多肠胃道的啊，有很多肠胃道的，因为一做这些就是假胸椎嘛，不知不觉，尤其小朋友吃了就拉，尤其那天晚上急诊一定会有些拉肚子的。那另外的话还是有一些气喘会发作，有一些咳嗽，因为那就是空气嘛。那至于说我们的致癌，那个都是慢慢来的哈，所以隔天大概就是呼吸道、肠胃道的病人会多的蛮多的，那所以大人还是要小心了、当然还是要小心，小心小朋友，小心小朋友。那营养师呢，就是你们的这个看法是怎么样？在中秋节的时候，会特别为哪一些这个病人呢、来做一个健康上面的建议？中秋节过后，可能所谓的糖尿病的病号就比较严重的比较多，因为吃太多血糖高，然后心血管疾病也会比较多。为什么吃太咸哈？那至于就是中秋节，我们在烧烤的时候，可能家长要稍微注意，东西一定要煮熟。还有就是说，今天算天气还不是算很热，还好哈。今天很热，如果真的比较热的天气的话，可能就要学我们柯大厨，所有的食材先要腌过，再带到外面去。因为有时候呢，很多人认为是说我拿个生鲜的食材到外面去啊，再沾酱会比较，就是说盐分比较不会那么多，会比较安全。其实是如果说天气太热，我们直接打生鲜的食材拿到外面去，可能焖一段时间，像一些海产类很可能就变坏了，容易有拉肚子的情形。所以我们宁可自己先腌过，然后带到外面去，不然就是先放到冰箱稍微冷冻之后，我们到外面的时候其实会慢慢解冻，解冻之后其实温度会比较好，稍微还是在低温状态，比较不会有所谓的像一些拉肚子情形发生。好，其实对，接续怡芳姐，就是食材上面的准备要注意什么？对，食材方面的准备哈，就像谢怡芳刚刚讲的，就是说肉类你腌制的话，它可以延长它的一个保存期限。那另外一个方式就是说，你可能你就是运用一些保鲜盒啦，或者是保温袋。像我刚刚拿过来，就是拿一个推车的保温袋过来。那我是把食材准备好、清理好，因为你在野外的话，可能这清洗方面是很不容易的，所以你可能就是把它清洗好，要放在保温盒、保温袋里面。然后保温袋里面现在不是也有那种可以保冷的那种专门冷藏的那种保温剂嘛？哈，那我们就是把它放在这里面，然后经由你的这个保温袋、保温盒这样子，就可以保留这个食物的完整新鲜。那如果说像我很喜欢吃原味的话，我会像谢怡芳讲的，就是
冰到那种半结冻状况。那个半结冻状况它也有一个好处，就是因为那个冰晶会破坏它的细胞壁。反正是要放到冷冻库吗？对对对对对，我们现在半结冻的状况。对对对，现在我们的那个冰箱还有那种半结冻状况，就是零度C那种状况。那它半结冻状况，但是你掰开还是可以掰得开。那种半结冻状况的下去烤烧烤的话，它反而更容易入味。为什么？因为它的冰晶就是好像我们看那个雪花不是写一个米字形吗？那个就是对我们来讲就是算叫做冰晶，就是它成雾状的冰晶，它会刺穿细胞壁，就是你食物会被刺穿。哦，你一刺穿的时候，所以你去烧烤的时候就很容易入味。但是呢，相对的，它很容易软烂，就是你在翻，你如果技术不好的话，可能就是掀起来就全部都是软软滴滴的样子。但有好有坏。对对对对对，所以我是觉得就是说，你利用，因为现在很方便，你在任何的超市、百货公司或者是卖场里面，可以选到一些保温的很好的东西，保温袋、保温盒。然后一些保冷的保冷剂那种，有没有一包的啊，软软的，就即使连小朋友在用的冰枕都可以用。哦，这真的是中秋烤肉真的是 撇步 很多，不要小看这件事情哦。那么我们也欢迎观众朋友一起打电话进来哦，现场有四位专家，您也可以发表一下您的看法。我要继续来请问一下我们这个克拉厨哦，那您刚刚提到这个食材，那挑选食材的时候有没有什么需要注意的？哦，挑选食材说实在真的是一定要很注意很在乎。有的时候就是某一些就是某一些那种比较不正常一点的那种商店，他可能会为了这个中秋节，他可能准备很多很多的素材，然后去放冷冻、放冷藏、放什么，放很多。但是呢，他因为准备的量太多，可能他生意没到那么好的时候，你去挑选的时候一定要很在乎，就是说，譬如说这个蔬菜，你有没有看到它有没有撞伤或水伤？这个蔬菜，刚刚王医师就告诉我，我买的菇为什么酸酸的？我说你那个已经水伤，已经坏掉了，该丢了。我说你看我做出来的菇，王医师你现在可以吃吃看，我做那个菇是绝对很安全、很好吃。还有就是认明国家认证，我们有一些像国家的认证，譬如说农委会有一些CS 认证，有一些生机的认证啊，有机的认证，你买那些有认证的商品。虽然价格比较高，但是对你的身体绝对是有保障的。肉类也是一样，尽量挑选这种比较好的，新鲜的。对对，就是选择有认证的食品，然后尽量不要选择那种已经调好味道的。对，因为已经调好味道的。我正要问，就是因为现在比如说来不及了，大家下班很忙啊，就想着去超市就买腌好的，我就不用再这么麻烦再打。好，那你看我刚刚打这个只有几秒钟而已，对不对？这几秒钟是够的嘛？大家勤劳一点，所以你就花几秒钟的时间，不需要花到你很多时间，因为这个果汁机很好，其实整颗丢进去都没有问题，全部都可以打碎。你只要花到你一分钟时间而已，就可以把你的腌制可以做好。那这种腌制是绝对市面上你没办法买，但是它是最健康的，它完全对你人体没有负担的。怡芳姐要不要跟我们补充一下？对，因为有时候外面卖一些加工食品，譬如说像鱼丸啊、贡丸啊，一个盐分高，第二个可能卖完之后又把它放去冷冻，又再卖，所以其实比较不新鲜，就是重复进出这个冷冻库也很不好。我也觉得一个比较夸张，就是香肠可以卖到多少条？其实香肠在烧烤来说是个非常不健康的食物，所以尽量不要用加工的食品。他如果说我们买人家腌好的食品的话，很可能就是说它食材如果说本身很新鲜的话，它绝对不会腌制，因为腌制的话可以掩盖它里面本身稍微有点不良的味道，所以我们尽量买的是新鲜的食材，自己先闻看，包括色泽跟有没有其他外观有没有不好的气味，那我们自己腌会比较安全一点点。医生，你买的是腌好的吗？香菇？没有，我要回应一下哈，我今天真的觉得术业有专攻。我刚才问柯大厨说，我太太煮的杏鲍菇有时候会有点酸酸的，有时候很好吃，有时候没那么好吃啊。大家都说杏鲍菇它养生哈，而且有些生生啊，然后他刚才就吃了一口给我吃，我没有吃很多，吃一口真的很好吃、那就知道说以后有什么 CS 标章，回去我再教我太太那另外的话就是这几天的报纸在报说、我们的香肠可以101大楼590，是啊，台湾吃香肠那因为香肠真的很多它烤的时候外面常常外面熟里面不熟，那里面熟了外面焦了，所以真的不是说像我们这样那么鼓励，只是香肠很方便了，做二了那另外的话讲到说，刚才主持人有讲到说他很喜欢吃烧烤，我也很喜欢吃烧烤。大家都喜欢吃啊。那我要讲一个故事哈，我还印象很深刻哈。我太太她姐夫是一个组长，他有个组员，就30几岁，
然后有一天他跟我讲说啊，那个胃还不能开的，小朋友很小怎么办？才三十几岁啊。对，那因为在大医院嘛，那大医院都没多，我也没多啊。那最近是我太太最疼我太太的表姐夫也是胃癌，好、嗯哦，那当然在医院受到良好的照顾。那我最近家里比较事情多，我看上几点嘛，又恶心，我也怕到了。我上个礼拜就去做一个胃镜检查。那做一个胃镜的话还好，那是我学弟帮我做的。然后我动一下，我学弟就说啊，对不起学长，会不会太痛？会不会痛？那做胃镜说真的，现在进步很多，是不太痛。嗯，所以就是说喜欢吃。最好是不要吃太多烧烤，真的像主任很喜欢吃烧烤，如果有点恶心呐、啊、哈，有一点体重减轻呐、啊、哈，还是说有你现在很年轻，如果年纪稍微大一点，怀孕呐、啊，对不对？所以就有时候胃镜要早点做，因为吃烧烤真的容易比较容易得胃癌。好，那另外的话，我们医学的话，我们以前的医生哈，我在马街的时代就是肺癌跟肝癌。一来哇就很厉害，那就是没办法了、嗯、但是现在我们经过很多努力就是没有再增加了，可是大肠癌的比例增加的很 快，这几年尤其、哦、对不 对，甚至我们肝山一个最有学问的医师、嗯、也是因为大肠癌过世、哦嗯、那他写了好多文章哦，还写了台语字典，那我们都觉得很可惜。所以就是大肠癌也是一样，就是说你恶心啊，体重减轻啊、嗯、我是觉得说不要怕做检查，有症状一定要早点看医生、嗯、那如果早点知道早点开刀来得及可以完全好哦，哦这个是要特别呼吁一下。非常谢谢这位王医师给我们的建议哦，就是大家要是觉得就身体唯有症状的话其实就应该要做一下检查。那我们有这个西医的这个建议，我们来听听这个中医师的观点哦。这从中医来看，其实中医是希望能够预防重于治疗嘛。那比如说我们在吃烧烤的时候就是有没有什么特别的，像切草得可以配着喝，可能可以减缓一下、欸、平衡一下。我们常讲说你给他中秋了，人给他下告，为什么中秋节过来、嗯欸、年就很快的哦，咄咄逼人就一直来了、哦、是非常快。然后人给他下告，为什么到了49几乎更年期男女都一样都来了哦，各种症状都来、嗯、而且在这个时候我们哦要特别要呼吁，就是我们小孩子的饮食习惯跟大人有绝对关系哦、嗯、不要说每次到了年节就趁机来暴饮暴食，这个习惯一定要养成、嗯哦、绝对不要这样子，而且一定、哦、要合乎、哦、平常心、嗯哦、就是好你要欢乐一下没关系，但是我们限定差不多十点钟全部结束、嗯哦、不要大人一直在聊天小孩子在旁边跑来跑去，中秋节要宵禁就是然后冷饮碰、哦、一直拼命的喝、嗯、然后最重要是隔天、哦、应该去抓一点薄荷、哦、啊麦门冬哦、薄荷跟麦门冬，麦隔天吗？还是当天？隔天啊，当天也可以，哦、当天也可以。薄荷、麦门冬啊，一点生地，一点甘草，嗯、哦啊，甚至一点茵陈，哎、欸，这样子看要熬或者冲泡都可以。为什么？嗯、把肾脏里面的这些钾离子、钠离子哦，赶快排出去，然后让胃的黏膜赶快再生成。刚刚医师有讲说，哎、欸，它会有恶心的感觉，为什么？因为气温已经降下了，你的胃开始有寒气了。比较冷了，对，才会想哎、欸、有呕吐的感觉，原因就是我们中医的观点是这样子、哦、然后为什么在这个胃病、哦、特别是在秋天开始，因为整个这个气温、哦、下降的时候胃本身已经温度没那么高、嗯、而且、哦、肝胆跟胃是息息相关的、嗯哦、对不 对， 對、啊、如果胆汁的分泌不足的话你胃酸就不够，胃酸不够你消化不了。刚刚说那个柚子不能吃那么多，因为它会胀气哦，其他的好处很多，但是它也会胀气，而且今年的柚子因为没有台风，所以特别甜，原因就在这里了、啊、哦，好，非常谢谢我们这个科大厨的、哎、烤箱又叮了一声，对对对，我们来听一下观众朋友的意见哦。对对对，那么第一通是这个台北的谢先，谢先你好，请说。你好，哎，请说。我最近是用那个 喝那个 豆浆、哦，黑豆浆是代替那个动物性蛋白啦，很像是对身体会比，也是可以替替代的，是。那我是认为说，那个烧烤那个不好的话，哦，他那个跟小学上课的话，应该是看他们有没有会不会反应，会不会课本有给他提一下，看小学生有没有办法接受。从教育做起啊、哦。然后中学生还是高中生这样哈、哦，那有个观念，既然是不好，那怎样改过来嘛？好，谢谢。好，非常谢谢这个谢先生意见。那么我们接下来听这个台北杨小姐，杨小姐你好。喂，你好。哎，请说。我想要请问一下，就是烤肉要配什么茶类比较好？我想要解油腻的。
哦，好，这个非常重要。我们来听听，请怡芳姐先给观众朋友建议一下。刚刚这先说他用这个豆浆取代动物性的蛋白，对，其实黑豆浆是很好，因为它是很好的动物性那个植物性蛋白质来源哈、那至于就是说烧烤，就是我们烤肉要配什么饮料最好？其实最好就是茶，而且像乌龙茶、像那种绿茶，因为里面含一些茶多酚哈、本身有抗癌的作用。那如果说你吃的很胀的话呢，就像我们刚才翁老师所说的，我们可以喝薄荷，因为薄荷本身呢可以帮助肠胃蠕动。好，新鲜的薄荷吗？新鲜薄荷或其他的干燥薄荷都没关系、那像有些人譬如说他有一些胃肠方面问题，譬如说像肠燥症的人呢，其实喝薄荷其实对他有帮助的，所以这不管是喝茶或喝薄荷其实都很好。那这我还有一个问题，吃烧烤的时候是要喝热茶还是喝冰的？一定要温的，热的，不能喝冰的。为什么呢？因为冰的话呢，会让我们胃液的分泌减少。烧烤的时候呢，其实在烧烤过程当中，我们在吃些热动物性的蛋白质，最好胃能够分泌一些所谓酵素会比较好。如果我们吃冰的话呢，会让它酵素分泌并没那么好，而且胃蠕动变差，反而对我们胃来说是个比较大的负担。因为大家觉得是烧烤很热哦，所以喝点冰的饮料是刚好，所以这是错误的观念，比较不好。其实现在很多烧烤店哦，大概就是说它会备有的饮料像可尔必斯啦，还有一些酸梅汤。那像我的话好像不是说烧烤的东西只要烧焦跟那种乳酸菌的饮料最好不要碰在一起嘛。所以像我的话，我自己熬酸梅汤，我是加乌梅，然后洛神花，然后鲜渣它可以帮你消积理气的哈。而且你今天吃一些比较罪孽深重的东西，自己可以安慰一下自己，因为有鲜渣。然后呢大概就是放这几味的这三味为主哈、然后呢我会放一小片的粉光参去带动这个气、然后放一点点冰糖，那我们就是煮好以后放到自然冷却，那喝这个东西，那其实喝起来对身体也蛮健康，而且喝起来你会发现你的排尿速度会很快、因为喝这些东西以后你就是会一直代谢掉，就是比较快一点。真的大家都给我们非常多的 paper、我们也为大家这个最后再整理一下，就是健康烤肉的秘诀哦。那么这个炭不红就不要烤，和火要相隔15公分。那么架上包的这个铝箔，我们有建议这个亮面包食物，那么有害物质就不要少接触。那么这个烤肉酱其实因为含又咸然后含钠的这个成分又很高，所以最好可以先稀释，然后先烤再沾比较健康，不要就是一边烤一边沾哦，因为这样很容易会弄太多。那么就是肉片，比如说肉片的话是宁薄勿厚，不要以免这个没有煮熟啊，所以先煮再烤，胡椒提味就可以了，就像柯大厨讲的，就是享受食物的原味哦。那么烧焦部分不要吃香蕉、培根也是很容易致癌的。那么少肉高纤多蔬果，用茶代酒少痛风。那么豆多内脏，鱿鱼少，鱿鱼不要吃太多，因为很容易有这个痛风的状况。那么高胆固醇就比较不会上升了、医师再给我们一点建议。我要特别提醒一下我们台湾肾脏病的病人越来越多，是那如果你肾脏还不到洗肾，可是已经比较不好了，我们不太建议吃豆类的东西。豆类比较，豆类是低生理价，就是植物性的蛋白质。我们喜欢说啊，要吃一些动物性蛋白质，理论上是1公斤的体重吃1公克高生理价的蛋白质。啊，这个要怎么吃法，就要问营养师。但是就是说，因为豆类啦，还是像说养生黑豆浆，对一般人很好，肾脏病的病人，尤其肾脏快要坏掉，很小心。所以要看自己的身体状况，对不对？对，因为这方面其实。在整个医学方面也稍微有点真的，我想因个人而异。对，非常谢谢今天有4位专家来到我们现场，也祝大家中秋节快乐，谢谢。